天命最高。话说最近有两单都不知关不关拳击事的花生新闻，第一单就是前微辣员工霍国大战已经过了气的音乐渣男周永恒，打这个培新擂台无敌杯2023，这个名字真的觉得好老土。第二单就是两个科技巨头加超级富豪 Facebook 的朱克伯格大战 Tesla 老板马斯克。大家好，欢迎收看天命突发，我是天命。在2023年8月7号下午，即是今日下午，钟培生搞了记者招待会，声称将会用超过1000万来推动这个香港的拳击运动，筹办这个培生擂台无敌杯2023。为什么我会用它是声称呢？因为很明显钟培生就是跟林作打完之后，再跟 Toystar 赚到很多钱，发现其中的商机，才会安排大家一些都熟悉的名人上擂台决一高下。如果真的想推动香港的拳击运动，就真的抌钱出来去发掘人才和培训人才。不过呢，我想大家对钟培生的用心都心知肚明了。其实呢，大家都是跟小弟一样，都是想吃花生的啫。说时迟那时快啊，今日的记者招待会就即刻有花生吃啦。在记者招待会入面，周永恒已经不断用言语去挑衅霍哥，还互相推撞。之后周永恒突然暴起，率先发难掌掴霍哥，霍哥亦都趁机还击。之后周永恒揽住霍哥条颈，霍哥再跟他缠斗于地上，还撞低他们身后的台。周永恒亦都放话要打到霍哥见血为止。不过事后就有媒体说，他们在这个地上缠斗的时候，记者叫他们喂停一停先，给他拍张照，他们真的停下来在被人拍照，似乎就真的不是真打了。我到现在都不明白为什么霍哥会自贬身价和一个过晒气的歌手上擂台较量，也都不明白他们之间有什么恩怨大到要隻抽出来解决。可能金钱的引诱实在太大，但是就算是两个大家都认识的人上擂台打，背后没什么动机或者吸引人的故事，又或者那些beef， 其实呢这件事都没什么吸引力。所以呢，不知道周永恒今天到底是上了电梯了，失了控才无厘啦啦这样打勾霍哥，还是背后真的 marketing 啦。今天这一单花生新闻走出来之后，一定多了很多人关注这一场拳赛。另一边厢，自六月以来传到甚嚣尘上的两位传媒大亨在拉斯维加斯的白角龙格斗大赛 Meta 的朱克伯格和改了名做 X 的 Twitter 老板加 Tesla 老板一龙马，最近 Elon Musk 就在 X 上面表示和朱克伯格的格斗赛将会在 X 上面直播，所有的收益将会捐赠给退伍军人作慈善用途。但是 Meta 那边就还未有回应，虽然他们两个决斗的消息传出来开始，他们两个都有 share 自己训练的影片，朱克伯格还癫到在自己家起了个白角龙，但是到现在所有比赛的细节，除了个地点在赌城拉斯维加斯的白角龙之外，时间又或者是人手，还有没有其他人帮手打教练什么什么，全部都不知道。咁到底幾時打邊度打？咁而家都冇答案。最搞笑嘅地方係一路挑引朱克伯格主動約戰嘅一龍馬，聲稱自己嘅背脊可能要做手術，但係如果真係動刀的話咧，短期內都冇可能同朱克伯格打噶啦。睇嚟咧，一直以嚟啊話要同朱克伯格決一高下嘅一龍馬，其實都係吹水嘅啫。话虽如此，不过如果真的上擂台较量的话，真的胜负难料。感觉上朱克伯格就比较年轻，而且是一直有练开巴西柔术，体型方面也都比较健硕，但是身高和磅数就输给一龙马太多，所以一龙马声称自己会用 WWE 的摔角技巧击败朱克伯格呢，真的不是没可能，因为个磅数真的差好远。作为一粒世界级的花生，虽然不知道今年内打不打得成，但是如果有生之年能够看到两位超级富豪脱下人类文明的外衣，宛如野兽一般在白角龙入面厮杀，都真是有今生无来世的。今天这两单新闻都没什么营养，希望大家不要介意。我们每个星期会有时事周报和大家分享香港的新闻，
國際局勢和不同的政策研究，希望到時見到大家，我們下條影片再和大家見面，拜拜。